这两位都是我的挚友啦，哈，挚友。那各自有不同的一个人生的经历啦。潘老师就是这么多年来，大家。把我们当作是荧幕 CP 啦，哎，真的 OK 的 OK 啦，有你就有他啦，有了啊，梦不离焦，焦不离梦，认识很多年，我印象最深刻是那一年他生病住院，我去看他，他完全病入膏肓的状态，哎呦，哎，他紧紧牵住我的手，哎呦，已经一副在交代遗言的样子，哎呦，哇，这个话，但那句话我至今记得非常感动啊，你看，我说什么？哎，事隔差不多12年、13年的，我都还记得历历在目。他握着我的手，就那个老沈，哦，人要走之前，人生的跑马灯在我的脑海里面辗转啊，绕啊绕的，但是始终会停格在。我跟你相似的那一天，哎呦，感人！我这一生，我的时光静止在那一刻，我就心愿已了。哎呦，人之将死，他其言也善，其言也善，感动哎！我不希望他这么快离开我嘛，因为我跟他之间还有很多未完成的事情需要去完成。对，那个时候，对，我说你没事，那他那时候因为情动不便嘛，所以尿都尿在尿壶里面嘛。对对对。哎，我渴望他活下去，渴望到什么程度？我当场手哦伸进床底下，抄起他那个尿壶，哦，也喝了。没有，我先闻，哎，一闻之下传来阵阵的果香，果香。哎，这胸围立马收回去啊！好了啦，玉玲哥，有可能是82年的拉菲，82年的拉菲，所以都配上收入，就是82年。可是有果香也不见得是好事啊，因为表示尿是甜的嘛。结果呢？怪不得他老婆那个牙齿是蛀一圈，还来。他有糖尿病，他老婆蛀牙，哎，但那真是满门忠烈。但那只是评估的指标啊，不是说有果香一定是不好的。那个边缘有一点尿液的残渣，对不对？我沾一点点，稍微沾了一下，好，然后舌头吐出来，哎，沾一下。哎，一开始是果香，可是慢慢的哦，哎，回甘以后，它是一种檀香，味道是多层次的，像还不夸张，还檀香都太夸张了吧？所以我就告诉他说，放心啦，你这个没问题啦，因为有檀香的这种底蕴的底蕴的尿味哈，起码再活50年呐，所以啦。结果他就活下来，他就活下来。古代有24孝胃清肠粉，哎，现代有这个神玉灵胃有肠尿，对，哦，这是我跟他的好交情，那亲密成这样，彼此互相取鹿乳的事情，对对，有，他想喝鹿乳，我自己哦买了一个鹿的那个玩偶，躲在鹿群当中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抽起那个鹿乳，哦，结果他过来吸你。对，所以我现在才会 A 罩杯 C 奶头啊。这个故事我不知道还要听多久，现在然后好了，哎，你已经搞得我们不知道这一集是对呀，要录什么？好，老友，焦点啊！我跟张老师有多好，快速把它讲完了。我跟张老师尽快认识很多年啊，有一年他约我们去大阪、京都，好7日游。我猜他天生不吉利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去。大阪天生不吉利。大阪的第一天晚上哦，睡到半夜3点钟，他打呼跟那个超跑一样。哎呦，真的夸张了。他睡成这样哦。啊。然后呢，我睡着，手机警报响，就跟我们台湾那个警报一样，啪啦哔哔。我一看，同时响地震，写日文，但是日文当中夹杂几个汉字，我还看得懂嘛，因为他写土石流，老人小孩快撤离，哦，很清楚。他睡成这样嘞，我一直咬，一直咬，一直我用脚踹他，他都不行哎，我瘦弱的身躯背着他肥胖的身体。哎，真的是背着他，民宿在5楼，没有电梯哦，爬下5楼，边扛，嘴里面喃喃唱的低声吟唱那首歌。He ain't happy, he's my brother. 他不中，他是我的兄弟。The road is wrong. 哎呦，感动感动。我也是他们两个救命恩人呐。哦，是吗？他们两个病重之前，我都有跟他们预言，却完全命中了。哦，所以他们也很感谢。所以你要听他，所以他这么多不吉利，对，被他的感觉会重，中了没有一个好，真的，真的。他眼睛受伤的时候，雅雅带小孩嘛，我是唯一主动要陪他住院的，他才知道我才是真正的
不可缺的好朋友。有啦，那个住院期间，他是真的就睡在我旁边，真的啊，一样哦。哎，我在睡梦中奇怪，这个医院怎么会有摩托车啊？又是他。我也不愿意打呼啊，我控制不了啊，我打呼就算了。我们到南部去打呼哦。哦，他落地这个到南部去，不是我们去南部。那天我们去小猪的一个演唱会，他特别安排了一个房子，跟我、跟小周、跟他三个人就睡在同一间。南部打球就是到南部去打呼，所以打呼是主要行程，那去玩是什么？我跟你讲，你有人只要应该有人敢挑战跟他睡同一个晚上，你只要你超过两天，超过两天，但是是真的啦。我一个朋友半夜打给我，我朋友住三重哦，你拜托张老师打呼小声一点好不好？啊，张老师，可是他住天母哎，我在三重都听到了，太夸张了啦！快说啊！但是。你跟他睡两天，绝对活不过第三天。三位，要不要让我们考验一下？对啊，好不好？可以吗？可以考验一下吗？他还没讲完呢、啊，多好，给他讲完一下。我们都还没有讲，还要控制我们。我已经快两个月没有早一点回家了。没有，因为我们的感情是真的很好，很好。给潘老师讲一下，我们是真的是用心的感情。他也是因为痔疮嘛，啊，他七月他不好意思，我背着他痔疮，他破的，他留在我背上。留在我背上，我一句怨言都没有。我背着他到三种，我那个痔疮是从他的屁股这边流。对啊，然后路人经过以为他那个来，因为那个是从他那边滴下来。屁呀！啊，上面真确定，明明知道是苦难，但是还蛮开心的。谁是假面闺蜜？出第一道题目，来第一题，请出题。李安指导《断背山》推出第二部，向你抛出橄榄枝。请问哪一位好友一起出演是可以接受？三，看谁配对成功。二，一，好，请亮牌。一二三，啊，你宁愿跟沈玉琳啊？哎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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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沈玉琳，潘老师两票，抢手货，反正痔疮都留在你身上了。对，没问题啊。我有什么好挑的？这两个我还能挑吗？所以这种膏状物在你身上，你能接受？习惯了。哦啊，你也是潘老师啊？潘老师本身的脸就蛮 gay 的。好，好，我们下，他脸像那个女，很像男版的席琳迪翁了。真的是，你配一下，他戴个假发，还有胡了，有点帅。哎，刚好席琳迪翁 VS 蒋经国。没有没了。好，下一道题目，请处理。收到厂商送的增加男性雄风的产品。请问你觉得谁最迫切需要？哦，三二一，举牌。最需要哦。啊？哎，潘啊，哎，又是潘老师。为什么？你们两个都先。我跟你讲，我讲，我先讲哈。潘老师跟袋鼠一样，他是每隔五秒钟就会要的那一种。那这个事情是有所本的，不是我在这边鬼扯。有一点，我跟小钟、跟潘、跟他老婆那个 Kiki 啊，我们去看电影，接他去尿尿。他一去尿，他老婆露出惊恐的神情。啊，怎么了？玉人哥、小钟，你们等一下有没有安排要去哪里？都几点了？回家去哪里？啊，我不要回家，我不要回家。你干嘛不要回家？你是叫我们安排行程，再继续下一段？对，我不能回家，不能回家。为什么不能回家？我一回家，潘老师又要。我说他是怎么样？他是要到什么程度？他只能不停的要，要到我想逃。我听了900多遍了，你们还要再听吗？没有，就鬼话。詹，不是詹，那个他老婆怕成这样，所以呢，我说他是袋鼠嘛，或者猴子嘛，每隔五秒钟就要。然后呢，现在呢，这把年纪了，他一样维持这样的性欲。然而上面有想法，下面确实没办法。拿出来，真的，大家来拿出来玩这个。你踩到我的了，我踩到你的，幼稚。我跟你讲，好，宪哥，我还原事实，我还原事实。玉哥看起来弱不禁风，去游泳的时候，他说要穿游泳裤，对不对？我吓一跳，怎么了？他游泳裤整个闭紧的时候，这个整个长度到这里，你知道吧？原来他是非常的巨大勇猛。我本来是鱼右刃，后来又把它
搞成左宗棠，后来干脆变成假装症。我对他真的是另眼相待哦。相对的，潘若迪是重看不重用，哎呦，肌肉长对了，却没有长的肉啊，拿出来。我刚刚就是三个录影前小有种，对，三个我们把拿出来，来，不，不好意思，说好像是沈玉，我们刚刚去后台跟你讲的时候，上礼拜他老婆打电话跟我说，不是，不要讲，你平常真的会不会在家里面做功课？我说当然会教功课，他一定会。他说现在你一个月可以教几次？我说一个月大概至少会两到三次，哦，那当然是比较少了一些。我是两到三次，搞一个月。他说他现在。不是，你知道，哎，你也知道，我们家老公他现在三个月没碰我了啊，三个多月没碰我，那不行了。那一阵子到现在，大概有差不多六个月了，哦，也差不多六个月，怎么可能？不是因为他，怎么可能？刚才我们在，既然话讲到这里了，我就跟你坦诚，我们现在录影时间是一点半，我晚上十一点的时候才刚跟我老婆那个而已。你放屁！四十岁以上的男人都只剩下一张嘴啦，其他都是假的啦。来，下面一道题目单独问你，单独哦，玉林哥，单独。如果宪哥想要开新节目，找你当制作人，好，但是必须从潘若迪跟詹老师中选出一位担任主持搭档，你会挑谁？两位要选一位，两位二选一，只有问你，这人生最难的选择。哎，这根本就像鬼拿药单。哎，好了，真的要选一个哈，潘啊，要选潘啊？为什么？我先讲哦，我们感情真的很深啊，对，感情很深，而且爱到深处，而且我们有默契啦，就是我们随便可能一个眼神的交换，对，自然有梗。潘有潘的毛病啦，啊，潘在演艺圈要概括他这一生的成就，就是三句话了，就是破梗、断梗、不接梗。鬼话。那这样还有好的地方吗？对啊，这好像没有好处。三梗王，纵使有那么多缺点，我还是选择他，因为起码他还是在综艺的节奏上面。旁边这位，哦，这个真的要命，真的。他呢？谁呀？喘了哈，喘了。他会累了，玉林哥会累了。太好了，太好了。我是真的跟他一起主持过一个网络节目，那个节目名称叫《临危不乱》啊，就访问政治人物嘛，临危不乱看选战。我们呢？就开始访问政治人物了，然后整个长达四十分钟，然后结束以后，我忽然惊觉，嗯，好像詹老师没有讲半句话啊，真的，怎么回事啊？我猛回头，你赶紧被困去了。这个节目多难看啊，可以录影录到睡着啊！你不要这样讲，他自己都说他在我们节目也睡过两次，三次、三次、三次，是宪哥把我叫醒的，醒过来，醒过来，起床，起床。体力稍微差了，他怎么有办法任何时候都能睡着呢？好厉害！好了，这是他们的选择了，好吧？好了，下一题，来，请出题。来，八卦周刊爆出你不堪的成年往事，你觉得会是谁出卖你？如果有八卦周刊，如果啦，如果 if 好，你觉得你被谁出卖了？请举牌。审判互选互咬哦，詹老师，潘又是潘老师，为什么？你先讲，你先讲，要不然你会睡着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你觉得潘老师会出卖你？因为我觉得潘老师讲话比较耿直，有时候讲话直来直往的，比较不懂得去收放。耶，这时候一讲出去了，然后记者一套他，他就越讲越多，越讲越多，刹不了车。玉林哥老狐狸的套不出来，他自己的那个思绪逻辑非常强烈，他也不需要靠爆料我的思绪红。OK， 我选潘的原因是这样的，那潘老师是少见的台上跟台下一个样啦，那你讲不好，也就是说他分不清楚台上台下啊，台上大家表演，可是台下有时候大家想要安静，或者是不想被那么多媒体关注，但是他不会哦，我们去逛夜市哦，尽量低调，头低低的，因为被人家认出来没那么好嘛，你就不能专心逛街了。他不是哦，他在饶河街头哦，还没进去的头。你们看谁来了？潘若迪，跟着我一起跳，有，很像很像。为什么就无言呢？不是不接梗，不是我是想说不接梗，真的不接梗。我一直在想说，你们都几十岁人，这种鬼话你们让我讲，让我讲真。好，骑脚踏车这件事情，我想要听你们讲多久？脚踏车，骑脚踏车。好，就私下的骑脚踏车聚会啊，可能会第二天就上媒体。这不是讲好大家私下聚会，倒不是说骑脚踏车见不得人，而是说我们可能搞得蓬头垢面，因为骑脚踏车不用 settle 嘛，女艺人。
人了，可能就素颜干嘛的。那大家看到那个照片，哎，从头到尾他光鲜亮丽哦，哦，他还戴草帽哦，穿草梯哦，然后我们机长要穿他手一样比这样、哦。草梯，穿草梯。然后我们每个人都跟得肝病一样，因为都没 set 到。好。他也很好心，那时候相约骑脚踏车，我说可是我没有脚踏车啊，然后我帮你弄一台，啊也帮小钟弄一台，那我们就拿了他的好处，也蛮感激他的嘛。有一天骑着骑着，远远的一个看板，你知道吗？赫然惊见我跟他跟小钟的照片，牵着那个脚踏车，下面一个标语：精彩人生就从这台车开始出发吧。我们莫名其妙被代言，被代言没关系，厂商看得起我们。但是 money 呢 ？money 呢？我跟小钟都没拿到钱，后来全部都在他那边。他就请我们吃一个麻辣锅，还有送你一台脚踏车。对，就这样哦，是这样吗？还在相信对不对？哎，不，我蛮真的，这种鬼话你还在相信？很多事情只要让他知道的，你很清楚，让他知道绝对保不住。真的不能再讲。他把我保姆的事情，詹老师真的想睡了。对对对，太累了。好，下面一道题目，请出题，来来。安若迪上一次抱怨老婆是什么事情？哎，你们知道的就不写。除了要到，那我不用写。除了要到想逃之外啦，哈，还有这个事情。哎呦。要到想逃，真的彼此之间非常的了解。哎，对啊，信不给，爱喝酒，喝酒，哎，信不给他满足。哦，之前的不用讲了，爱喝酒。哦，哎，真的吗？真有这样吗？这个潘老师有一个怪毛病哦，但可能是跟过去的阴影有关啊。历任女友，包含现在的这个是老婆的嘛？哦。他都要求他们滴酒不沾。以前Paul不是讲过一个故事吗？Paul在百货公司哦，人家那个新品试卖会，一堆人在排队在那边试喝一小杯的清酒，他老婆夹在里面，那东张西望，然后Paul从后面Kiki 啊，Paul，不要让潘老师知道我在这边排队喝酒。这么严重、啊，喝酒只能去那边试喝。为什么不能喝？没有不能喝，你怎么相信那种鬼话呢？还在相信的，我会被洗脑。我跟你讲，你老婆，你老婆怕被你看到喝酒，怕的跟什么一样？你跟我老婆跑到侯昌明他家去喝酒，那这样不行，那是不是怪了？怪。他跟我老婆跑到侯昌明他家去喝酒，哇！那一天他们两个喝到已经呛掉，整个呛掉。他回去家咬牙打电话来骂我说：“哎，为什么你们他老沈为什么会喝成这个样？”我说我不知道，因为他跟我老婆，我老婆回来也有一点快呛掉。他说他在那边洗头，他怎么洗？他回去只会担心身上有那些味道，所以亚说你现在去洗澡，他就洗头，他怎么洗头上没有泡沫？怎么洗没有泡沫？为什么？东西拿起来看，富杰。代言人在这里哦，抓就没有泡沫，他当然是没有办法挤啊。好了，但是潘老师也有自行自信的一面啊。前阵子他老婆又喝呛了啊，回去家里面呢狂吐，那次喝呛是跟康哥嘛，等人嘛，喝呛了吐了整屋子都是，然后呢身上都是呕吐物，那潘老师就心生怜惜，哎，老婆这样的状况之下哦，他硬是又跟他来一发。好了，谢谢这三位神仙啊，谢谢啊，我们都累了，无罪释放，无罪释放，没事没事，很熟很熟，知道你们很好，知道你们很好。